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讲解一下 Grapina MZ32 或者是 MZ16，针对一般市售 PNP 机型的一些基础设定。那现在我们开始来设置。第一个步骤，先到模型列表，点数字这里按加号，增加一个新的模型。那这个名称我们自己取，那我选 A。好了，我选 A 好了哈。OK， 这个时候决定飞机的形态，你是固定翼啊，这边可以选择固定翼、直升机、多旋翼、车船等等。我们今天选择的是固定翼。这边是副翼的形态。如果你的副翼是用一个通道来控制控制左右边的副翼，就是例如说用 Y 线的方式，你就选一副翼。那如果你左边跟右边的副翼是独立的，就选择两个副翼。那我们一般市售 PNP 的机型，襟翼跟副翼都是用 Y 线连接的，所以基本上只需要一个通道就能控制。那我今天选择是一副翼一襟翼哦，这也是市售常见的机型。设定完成之后，遥控器会重新的开机。再来，我们做一些细部的设定，选择到菜单里面 RF 设置，先做接收机的对频。接收机在这里。我们已经通电了。这个是6动的接收，按住上面的灯号，当它灯号开始闪烁之后，按 R1， 那它就对频完成了。现在伺服器就能够正确的动作。再来，我们到通道设置这个部分，油门、襟翼、油门，地动油门、副翼、升降舵、方向舵，然后第6动是 flap， 接收机强度100%，然后第7动目前都没有设置功能。OK， 那我今天第5动，我把它设置成收脚，名字要不要改都无所谓啦。我这只是方便而已。然后第7动我设置成飞控的模式控制，因为现在很多 PNP 的机子都有飞控。OK， 一般像导风扇之类的，它的内建的陀螺仪，它的飞控模式设置都应该是在第7动。那收脚，我们先决定收脚要用的那个拨杆。假设我收脚的拨杆，我选择在这边。OK， 那这样就确定了。那陀螺仪模式的开关我设定在这里。OK， 然后 flap 就是襟翼。我们不要用开关设置，这个地方就不要动它。那等一下我们用飞行模式来设置襟翼的部分。OK， 这边设定完成之后，到舵机设置这里，先看一下伺服器的方向是不是正确的。好，你看像现在副翼的方向是颠倒的，那我们就在副翼这边给它一个正确的方向。然后，这个时候你发现升降舵的方向也是颠倒的。方向舵的方向也是颠倒的。OK， 这样所有方向都正确了。所有方向都正确了。OK， 那这个部分，再来这里微调这个部分是中立点，就是如果说，例如说副翼好了，副翼这个部分你觉得，它不是在终点的位置，你就可以透过这里来做调整。然后再往右移的话，这个是软体形成量。这里的话是机械形成量，软体形成量的话，就是说你透过软体的方式来限制它的形成量。机械形成量的话是死点位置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的伺服器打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它有可能会卡住。这种状况的时候，你就必须要设定一个机械形成量，要不然你在调整微调的时候，有可能你的软体形成量的那个最大值会去
抵触到那个可能会让伺服器出现那个卡住那种状况哦。OK， 然后这边设置完成之后，设置一个熄火开关。熄火开关就是让油门开关拨下去之后，它就不会再发动哦，就是让发动机停止的开关。那先选择激活，然后你选择你要用的开关，确定好之后，哦，你只要熄火开关一切，哦，它就不会运作了。哦，你看输出就没有了。那这个触发点的话，就是一般我会设置在负95%的位置。哦，这样的目的是啊，当你启动熄火开关的时候，如果你这个油门没有回到95%，没有低于95%，它不会触动，这样可以防止你误触。哦，那你看你要低到95%以上，熄火开关才会开始动作，哦，它才会没有输出。那这边设置完成之后，我来设置精益的部分。精益的部分我会在飞行模式这里增加2个，就是做精益的第一段跟第二段。Normal 这里我会改名字啦。这边我改成Flap 1， 这边改成 Flap 2， 就是精益的第二段。那这边我就顺便把语音的部分我设定好，就是我选择好我想要的语音。精益收起。第二个我就是精益放下第一段。精益放下第一段。第二个精益放下第二段。精益放下第二段。OK。那飞行模式设置这里，好，哦，再来就是我把开关设置好。那我今天把精益我设定在这个开关的位置，哦，拨下去它就会开始触发。中间的这一段我确定成 on。精益放下第一段。精益收起。好，这第3段。精益放下第一段。精益放下第一段。精益放下第二段。精益放下第一段。精益收起。然后上面这个就是飞行模式的变化。那再来我们就来调整精益放下的角度，这个部分就在飞行模式微调这里。Elevator 就是那个升降舵的补正，精益的话就是那个精益放下的角度。那我现在是全收的位置嘛，哈，全收位置你会发现，这个什么，这个精益，它放下的角度不对，那我就在这里调整精益。好，这一段我把它调成好，现在是平的位置 ，OK。那因为精益现在是平的，所以不需要做升降舵补正。那我把它切到精益放下第一段，精益放下第一段的位置 ，OK。好，在这里哈。那我把大概切到这个位置好了 ，OK。那这里我要做一个升降舵的补正。升降舵补正，那要补降舵嘛？那我就是好，我假设补降15，好，我假设补降，看一下。精益收起。精益放下第一段。精益放下第二段。好，我们现在调整精益放下第二段的部分。精益的位置，好，我再多放一点。那降舵的补正，
我会补更多。经已收齐。好，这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好，经已放下第一段，经已放下第二段，经已放下第一段，经已收齐。那基本上这个部分就设置完成了。好，然后再来的话，我就是再把语音的部分加到我刚设置的控制开关。我在控制通知这边增加一个，这个是油门锁。那这里要把它设成位置，然后语音的部分就自己加了。油门上锁。好，再拨到另外一个开关的位置。油门解锁。油门上锁。油门解锁。好，再增加一个开关，就是刚刚那个，这个也要切成这个模式，然后选择位置，这个是收缴的开关。起落架收起。起落架放下。起落架收起。起落架放下。再加一个飞控的开关。这边一样选择位置。自动水平模式。自稳模式。自动水平模式。好，我到中间，中间是一般的话是陀螺仪关闭啦，就是陀螺仪关闭。就像瑞飞这类的陀螺仪都是这样子的。然后还有一个是增稳。自稳模式。增稳。增稳模式。自动水平模式。陀螺仪关闭。增稳模式。陀螺仪关闭。OK， 那这样基本上的设定就完成了。那今天大概是这样子哈。所以经已放下第一段。经已放下第二段。好，这是起落架收起。起落架放下。油门上锁。油门解锁。今天这个设置的教学就到这里结束。那如果有任何不懂的地方，欢迎随时可以问我。